牛不牛逼，兄弟？相不相继？你就说。是外挂吗？自我介绍一下，兄弟，我9188雷兹，我是网吧大赛的喷喷冠军，我的大狙没输过康康，喷喷没输过王浩哲，对枪没输过 Demon One， 这就是雷兹带给我的自信。我有无限的荣誉，曾经打过各种大学生网吧赛、线上赛，拿过丝路杯、狗运杯、飞机杯、电载杯等多个冠军。这把我们一起友好交流、积极协作，共同进步拿下冠军 ，OK 吗？有麦的开一下麦好吗，兄弟们？这是当青蛙吗？牛逼！好了，有麦就行，有麦我们很好赢的，开麦等于赢，兄弟们。感觉不敢碰瓷我的 A 小啊，我的 A 小是无敌的，兄弟。对，有狗。给，用手雷逼走位，天上雷娜，用喷子加烟，被晃了2分，丢炸药包，用这个时间换子弹，利用这个炸药包出去抓台米，再 Q 走换枪，预瞄2秒。哦哟，怎么说？我没吹牛吧，兄弟，我这个雷兹啊，兄弟啊，对，给你奖励，木蝶给你奖励，你跟我配合了，他给你奖励。你 AK， 谢谢主人。下次你跟我去打飞机杯呗，我们去打比赛，兄弟，可以吗？愿不愿意啊，兄弟？我看他们说的挺爽。我们一起去打比赛。我想真的有飞机杯这个东西吗？比赛啊，我打过丝路杯、狗运杯、天载杯、飞机杯。A 小看到2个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左边都被混死了，我们丢个死雷压一下。2个有枪。丢给烟啊，往前贴，钻到烟里面看能不能把这个黑梦喷了。没看到。左边一个脚步，想抓感觉跑远了，退回来换手枪加枪。很多，你2个很多。队友说一次很多，我们往前顶，看到了，大包跳过去，喷，换枪。应该2个在，小孩物可能到了，烟枪。保前后，再保。等你。等一下，队友过来拿信息，这个锁定在3箱的，丢个手雷，认真加枪，轻松拿下残局。牛不牛逼，兄弟？相不相继？你就说。是外挂吗？不是啊，兄弟，我都说了，我是飞机杯冠军啊，兄弟，我飞机杯冠军。这是高手啊，兄弟，高手，我预瞄提前枪，兄弟。要压吗？要炸？不要。就是这样守，兄弟，我这个大招留着，等会儿给你们来一波飞天集锦、飞天大菜。等会儿你们死了全部看我视角，好吗？死了全部看我视角，让我杀人为我欢呼，兄弟。直面统治吧！我的地盘，小雷说了算。丢好了。对面打 A 了，我们用喷子打回防，先用喷子排一下近点。天枪去处理一下直架的敌人，拿一下信息。对面在小屋门口丢手雷逼走位，我们从箱子上飞过去，到他们头上，出烟，喷。对面根本不敢打 rush， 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们加一个喷狗，泽凯是喷狗，飞鹰出击，根本不敢 rush 呀。去吧，打住！炸药包。干嘛？他想干嘛呀，兄弟？想挑战本少爷，兄弟，我可是喷狗。好了，给烟。炸药包红烟幕。好枪。好了。救命啊！这把这样，你们看我啊，我指挥很牛逼的，兄弟，你们听我指挥。你看，等会儿我直接起喷子去抢这个浴室，把这2个人喷了，然后你等会儿我抢下来，你就点这2个烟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把加烟了，兄弟。浴室一打通，这个他们手枪局毫无还手。我们走一小是吧？等着我吧。对，跟个人跟我补枪就行。这把他能翻我吃，兄弟，你们不相信主播的技术吗？开狗！行。哎，他出去了，兄弟。
成烟了，看一眼没有？丢手雷逼走位，2打1，我们架住就赢。你看这样，你就看他开摄像头，让把你的摄像头拿信息。学到了，出去抓 timing， 喷。来把战术，来把战术出来。连着买吧，然后那个思凯跟我就行，然后思凯没得跟我吧，你把包给他们，然后连娜你在这里架枪，保安就这里架枪，我一个人进点，等会儿帮我开个狗，帮我点2个烟，我一个人进点片，然后你们回去打 A 兄弟，我尽量杀2个好吧？来，走，给烟，开个狗，把烟给了，2个烟都给了，我有点远，给不了。墙上，看见没？鼠标卡了。有烟吗？有烟，给个这里点烟。还剩1人。屁股。爆能器落在 A 区。大家好了，爆能器到手。过瘾了，轮到我了。我去了呀，兄弟，我好菜呀！我说实话，我拿刀都给他刀了，兄弟，我感觉我是不是傻逼啊，兄弟？我说实话，你说我这波是拿刀给他刀了，是不是节目效果拉满，兄弟？这有包，剩余30秒。器已部署，禁止偷看。回来了。牛逼，兄弟们！祝你们天天开心，天天莫非洲之心。我是柔软的钢铁侠，拜拜，兄弟们。大家好，我是柔软的钢铁侠。如果你也喜欢此类型的视频，请不要 fake 你的1键3连，使视频点赞过9100，我们将超久更新下一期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